女人无意间发现一位老太太在个油桶里捡到个纯金茶壶，如此意外之财怎能落入他人手中？于是立即紧随其后，趁机偷偷溜进对方屋内。没想到对方竟把金壶放在一个毫不起眼的小桌上，幸好这时老太太因为要接电话而转身离开，她才有机会偷偷来到金壶旁，看到如此精美的宝贝。丽娜毫不掩饰内心激动的心情，立马抱起金壶就往屋外跑去。一脸懵逼的男友看到丽娜焦急的催促，无奈的也只能开动汽车赶紧逃离。就在丽莎开心的欣赏自己的战利品时，却发现这个茶壶是个黄铜做的，因此两人也只能失望而归。殊不知这个茶壶让他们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改变。一大早，丽娜在整理头发时，不小心被卷发棒给烫到，身旁的茶壶也诡异的动了一下。当她打开盖子，却发现里面突然出现了200美刀。一脸不可思议的丽娜立即拿出钞票闻了闻，瞬间大脑闪现出一个奇怪的想法，于是再次把自己烫了一下。果然茶壶中又出现了一叠钞票，居然这次足足有700块。看来自己的猜想完全正确，茶壶所吐出的钞票多少与使用者受伤的程度成正比，这简直就是个超级印钞机。于是他又使出吃奶的劲踢向桌角，剧烈的疼痛让他直跳脚。可当他定睛一看，茶壶里果然又出现了一叠钞票。然而他依旧不满足，用力砸向壁柜的同时，壶中再次喷射出多张钞票。等到男友下班回家后，发现丽娜浑身是伤的躺在床上一动不动，下意识地认为女友遭到了侵害。可丽娜却什么也没说，直接把对方带到客厅，把茶壶直接递到手中让他触摸，接着一巴掌就甩到他的帅脸上。还没等男友缓过神来，丽娜立即打开茶壶，从中倒出大把大把的钞票，并且把茶壶的秘密向男友说明。可男友根本不信她的鬼话，认为这一切都是她事先就安排好的。还没等她把话说完，丽娜又一次用膝盖撞向男友娇嫩的皮肤。不出所料，大把大把的钞票从壶中喷射而出。随后他们就这样折腾了一晚上，发现吐出钞票的多少取决于肉体产生痛感的大小。丽娜表示，只要继续下去，他们将会成为全世界最富有人。可男友却不干了，他认为通过糟蹋自己，就算拥有再多的财富也根本没命花。但丽娜根本不同意男友的观点，甚至夜晚睡觉也不忘把茶壶紧紧地抱入怀中。可当她醒来时，却发现自己的宝贝茶壶已经不见踪影。而她也在床头看到了男友留下的纸条，因为害怕茶壶给自己带来不测，索性直接物归原主。可来到老太太家时，却发现房子里早已空无一人。对她来说，这个茶壶就是个定时炸弹，绝对不会让她再次回到女友手中。于是来到拍卖行，打算卖掉茶壶。可经过专家的鉴定，茶壶来自2000多年前的东方神秘大国，具体价值根本无法估算。看来这茶壶的来历果然不同凡响。然而殊不知，一个危机已经悄悄地盯上了她。随后男友拉着丽娜来到图书馆寻找茶壶的线索，果然在一本古籍中找到了一些蛛丝马迹，上面记载这个黄铜茶壶拥有一种特殊魔力，可是使用它的没一个人能得到善终。害怕被男友发现真相的丽娜赶紧撕下这一页塞进包里，却不知道这个举动最终会害死他们俩。一到家他们就约法3章，谁都不能把秘密告诉第3个人。接着两人同时把手靠近灶台火焰，一张张100元大钞随之从壶中喷涌而出。然而这还不够，为了加快财富的积累，丽娜直接来到美容院进行全身拔毛，而男友更是疯狂，直接要求医生不打麻药，硬生生的拔掉所有的板牙，主打一个怎么痛苦怎么来。他们想尽一切办法追求肉体上的疼痛，很快194万的现金就轻松到手。随后男友全款买下了一直梦寐以求的顶级跑车，丽娜得到了之前想都不敢想的鸽子蛋，甚至夫妻2人还买下了一栋超级大 house。想当初连房租都交不起的2人，一夜之间变成了顶级富豪，尽情享受着荣华富贵。就在他们举办豪华派对时，一位长着东方面孔的神秘男人找上了门。原来他是专门研究古董的神秘学博士，前来的目的正是为了那个茶壶，并且希望2人把它交给自己。 You are in grave danger. Listen to me before it is too late. 然而夫妻2人面对如此巨大的诱惑，怎么会将茶壶拱手让人？于是立即把博士拒之门外，却不知道自己已经惹上大祸。夜晚熟睡的2人被一阵声响给惊醒，于是赶紧来到房门前，透过门缝查看，竟然发现2个大胡子正在家中偷钱。害怕的丽娜一把推出懵逼的男友，情急之下她拿起身旁的落地灯准备反击，可大胡子却表示茶壶属于他们家的传家宝，竟被人从自家经营的古董店里偷走。好在通过鉴宝节目才找到茶壶的下落，然而这次来也不打算拿走茶壶。 We'll just take the cash and you can keep that beast. Smart, you'll get rid of it before it's too late. 丽娜不肯交出任何的1分1毛，直接冲上去就是一顿砸。可2人都不是对方的对手，很快就2个大胡子被打晕在地。等他们苏醒过来时，发现所有的钱财早已都被洗劫一空。2人这才意识到事态的严重性，于是赶紧来到博士的家中了解真相。博士立即递给他们一叠图片，并且告诉他俩这黄铜茶壶拥有2000年的历史，
历史上有许多人都使用过它，可最后的结局都无比的悲惨。如果不幸落入坏人手中，将会带来不可挽回的后果。就算好人去使用，那也将是灾难的开始。Give it to me. Go back to your lives and pretend it never happened. 然而丽娜的贪婪已经到达了匪夷所思的地步，她表示自己绝对会十分克制使用茶壶，并且肯定不会把茶壶交给任何人。可当他们回到家再次使用茶壶时，却发现茶壶变钞票的效果越来越差。两人为了维持自己的奢靡生活，他们只能铤而走险，对自己更狠。于是来到地下酒吧碰碰运气，立即点了2杯生命之水，眼都不眨的一饮而尽。随后便盯上了一位彪形大汉，接着来到身后对着壮汉就是一顿摩擦。没想到对方并没有因为被挑衅而感到愤怒，而是立马将男友紧紧搂到怀中。感到被侵犯的男友一巴掌直接甩到壮汉的帅脸上，这可把壮汉彻底激怒，无情地对他展开疯狂的输出。此时茶壶中源源不断地吐出钞票。然而就在他出门倒垃圾时，那位神秘博士再次找上了门。他警告男友茶壶的负面效果已经开始显现，如果不赶快停止使用茶壶，那么最终的可怕结局将不可挽回。与此同时，丽娜成日带着茶壶出门，恰巧一位小伙子滑滑板经过不慎摔跤，可让他没想到茶壶这时居然出现了剧烈反应，里面吐出了大量的钞票。于是赶紧把自己的新发现告诉了男友。从此两人的贪婪得到了进一步的升华，他们直接来到体育场观看拳击比赛。只要距离拳击手足够近，茶壶就会源源不断地吐出钞票。可他们依旧觉得不过瘾，直接到纹身店看别人纹身，甚至来到医院观看孕妇生小孩，很快就赚到了他们一辈子都不可能赚到的钱。然而他们的贪婪依旧无法得到满足，内心的黑暗面也逐渐开始显现。可好巧不巧，这时一个流浪汉正在闯红灯，丽娜不仅没有刹车的打算，还一脚油门打算直接撞上去。好在男友察觉到她的意图，及时猛打方向盘，才避免了一场悲剧发生。但丽娜却不依不挠，控诉流浪汉闯红灯，就算被撞了也是活该。男友觉得她已经彻底发疯了，表示这个茶壶必须要交给那个博士来处理。丽娜瞬间火冒三丈，不停地对男友展开言语攻击。被气坏的丽娜马上转身下车。就在这时，茶壶再次喷出大量钞票，这可把两人整懵了。两人根本没受任何的伤，居然还能有钞票出来？难道通过辱骂受到的心灵伤害也能出现钞票吗？于是立即对男友进行精神折磨。没想到茶壶里果然出现了大笔的钞票，看来所有的猜测都是对的。可接下来的操作却让他们沦落到了万劫不复的境地。男友向丽娜坦白，自己在打扑克的时候心中一直想着前女友，随之钞票就从壶中飞出。然而丽娜也不是吃素的，她表示结婚后自己还找过其他男人，而对方就是之前出租屋的房东。一瞬间钞票便从茶壶中喷涌出，犹如雪花般漫天飞舞，这可把男友给彻底激怒了。于是立即开车来到前房东的家门口，疯狂拍打着大门。房东和女友一起出来迎接，男友二话不说就抖出了对方的丑事。听到这话的女友立马不淡定了，愤怒的房东一记头锤直接顶翻了男友。就在丽娜放下包包去搀扶男友时，房东一眼就看到了那个黄铜茶壶，于是捡起茶壶，竟发现里面塞满了大量钞票。丽娜见状立刻夺回茶壶，而房东显然察觉了对方的不自然。就在他们打道回府时，发现互相攻击的效果已远不如之前，于是他们就把目光投向了身边的人，一大早就敲响了邻居的大门，告诉男主人他的狗狗就是被他自己的老婆所残害的。下一秒夫妻俩就大打出手，紧接着又来到之前工作的地方，把离职前偷拍老板的私密照交给他的老婆看。对方的崩溃让他瞬间赚得盆满钵满。回到家的两人开始整理赚来的钞票时，丽娜再次爆出惊人之语。 She got pregnant before she met him, told him it was his, and said the baby was premature. 为了赚钱，丽娜这个老六简直无所不用其极。他们两人刚一来到姐姐家，就展开了攻势。 But we have come here to say something. There's a lie in this room, and we've come to clear it up. 看着姐姐的可怜的表情，她最终还是没把真相说出来。可一回到家里，她就后悔了。但男友却表现得异常开心，因为在他看来，丽娜终究还是保有一定的人性的。然而男友的想法还是太过天真，一个新点子再次闪现到丽娜脑中，果断地拉着男友来到野外刨坑。既然这个世上有无数罪大恶极的坏蛋，为什么不利用他们来创造更多的价值？男友这才恍然大悟，觉得丽娜现在就是个彻头彻尾的恶魔。没有任何办法的男友只能转身离开，独自一人来到博士家寻求帮助。他立即质问博士，为什么明知道茶壶就在他们手中，为什么不想办法直接偷走？博士立即给出了答案，茶壶必须是由所有者心甘情愿亲自赠予，才能彻底消除茶壶带来的负面效果。但是现在丽娜已经完全堕入深渊，就算是自己现在也束手无措。心灰意冷的男友返回家中，抱着茶壶以死相逼，威胁丽娜他和茶壶只能选一个。可丽娜一边口上说选男友，但是双眼却死死盯着茶壶不放。男友彻底失望了，抱紧茶壶从窗台一跃而下，随着身体重重砸向地面，
湖中也飞出了大量钞票。慌张的丽娜赶紧冲向男友，完全忽略掉身旁漫天飞舞的钞票。好在不断的晃动身体让昏迷的男友再次苏醒过来。在这一刻，丽娜终于决定明天就把茶壶交给博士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意外再次在他们熟睡时发生了。男友下楼查看情况时，发现桌上的茶壶已经不知所踪。朝着窗外望去，发现房东的汽车飞驰而去，看样子茶壶已经被他偷走。这也就意味着房东已经知道了茶壶的秘密。为了避免酿成更为严重的灾祸，两人决定夺回茶壶交给博士。可当他们来到房东家后，却被眼前的景象给惊呆了。屋内已是满目疮痍，一片混乱。下一秒，房东和女友就拿着枪冲了出来，誓言要用他们的性命来换取无限的金钱。看来房东已经完全知道如何使用茶壶，就在准备动手之际，那两个大胡子毫无预兆地冲了进来。本来两人打算通过丽娜他们来赚钱，没想到现在事情发展的已经完全失控，于是立即要求房东交出水壶。可他们哪知这两人已经彻底的走火入魔，怎么会心甘情愿地交出茶壶？大胡子恼羞成怒，一枪解决了房东。丽莎和男友乘乱躲到沙发后一动不动，安心地倾听着身后美妙枪声。同时钞票也源源不断地从湖中倾泻而出。当他们伸出头再次查看时，四人早已全部隐恨西北。他们赶紧拿起钞票与茶壶离开房东的房子，把茶壶交给了在外等候多时的博士。在这里我想说，人性中的贪婪如同双刃剑，既能助人也能害人。我们应该学会驾驭贪婪，让它成为我们前进的动力，而非毁灭我们的根源。为了防止黄铜茶壶再次危害人间，博士坐船来到太平洋中央，把茶壶连同无尽的罪恶一同沉入这片深邃的海底。